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歹扭力，台语安尼写，歹扭力。若是要形容一个人难搞，要求很多，吹毛求疵，爱找麻烦，就会使讲这个人歹扭力。这个人客猫毛个啰嗦，歹扭力，你爱较有耐心咧。青春期的囡仔，忤逆、冲动、歹扭力，老师甲家长头拢无咧烧。伊讲因的头家娘真歹扭力。员工甲号一个外号武则天，我知影我歹扭力、歹剃头，袂晓讲好听话，嘛定定面臭臭。感谢你愿意接受我，我会用一生来报答你。歹扭力嘛是歹剃头的意思。伊讲伊的大家真歹剃头，像讲煮三顿，煮济嫌讨济，煮少嫌不好。啊，你实在有够熬呢！伊迄个人遐歹剃头，你竟然有法度甲伊共计生理。今仔日的台语字歹扭力，实在真趣味。